我们从喀什往阿克苏的方向碰到两个摩托车摩友，他们现在车上没油了。谢谢。刚好我那个发电机里还得油，赶紧再加一下。刚好发电机里还得油，给他们加一下。这个就是我带发电机的好处了。嗨。这个又是一个美女，又碰到一个美女。嗨。你们从哪里过来的嘛？我们从深圳。从深圳过来，要去哪里？要回深圳，环华一圈。我环那个那个边境，从那个内蒙古去。对。好。目标是这样子，但是不知道能不能走完。啊，应该可以。可以的啊。好了，我们又借一辆车了。加好油，我们就继续出发。好了，这位就是从深圳过来的。好了，大家好。谢谢豪哥。好的，不客气，慢走。谢谢。好，拜拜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出发，往那个阿克苏的方向走。